曾经连熊猫都要骂的反华妖女许秀中，如今怎么样了？ I think pandas, they're too lazy to and to the point that they're going extinct. I think they deserve what they have coming for them. 放着国内的学霸不当，非要去澳洲认贼作父，编造新疆棉花的弥天大谎，惹得14亿人天怒人怨。如今主子嫌他没用，他竟然在电视上和国宝大熊猫争风吃醋，跑到街头摇尾乞怜，还被澳洲警察按在地上连环暴揍。他就是被全网唾弃的反华急先锋许秀中。1994年，许秀中出生在甘肃省嘉峪关市的一个优渥家庭，父母都是银行职员，对这个独生女简直是捧在手里怕摔了，含在嘴里怕化了。从小到大，各种小提琴班、奥数班、英语班是一个都没落下。许秀中当时也确实争气，脑子极其聪明，12岁就在全国奥数比赛里拿了第3名。到了2012年，他更是通过自主招生，一举考入了无数艺术生梦寐以求的殿堂——中国传媒大学播音主持专业。父母砸锅卖铁为他铺路，前途可谓是一片光明。可谁能想到，这姑娘的脑回路简直异于常人。她不仅不感恩父母的付出，反而觉得这种倾注一切的爱是一种枷锁，是一种令人窒息的控制。到了北京之后，见识了花花世界的她，内心开始变得极度虚荣且自卑。由于荒废学业，眼看连毕业证都悬了。到了大2那年，他想退学，去澳大利亚墨尔本大学留学。父母苦口婆心的劝阻，最终还是拗不过他，甚至掏空了积蓄送他出国。到了澳大利亚，那个陌生环境、昂贵的学费和奢靡的生活开销，很快就让许秀中捉襟见肘。那没有钱怎么办呢？这位曾经的高材生发现了一个零成本、高回报的财富密码，那就是骂东大。最开始，他跑去当地的喜剧俱乐部讲脱口秀，他惊奇地发现，只要自己顶着一张黄皮肤、黑头发的脸，在台上毫无底线地编造谎言，抹黑自己的家乡，台下的白人观众就会像看猴戏一样大声叫好。许秀中瞬间顿悟了，原来只要脸皮足够厚，这碗出卖祖国灵魂的饭吃得比谁都香。他甚至在演讲中大言不惭地表示，东大制造都是廉价劣质的。这话不仅恶毒，更是透着一股子卑微到骨子里的洋奴媚态。这种毫无底线的小丑行径，很快就吸引了西方反华势力的目光。2016年，他被澳大利亚广播公司和纽约时报相中，成功拿到澳洲绿卡，从一个脱口秀野路子升级成了反华正规军。紧接着，他又抱上了澳大利亚战略政策研究所的大腿。这个机构听名字好像是个搞学术的正经地方，其实背后的金主是美国政府和西方军火商，说白了就是一个拿钱办事、专门负责批量制造东大负面新闻的谎言工厂。让许秀中彻底坐实现代女汉奸骂名的是2020年3月发布的一份报告。当时他作为第一作者，东拼西凑炮制了一份长达2万字的所谓研究报告。在这份漏洞百出的垃圾文章里，他脑洞大开，简直把自己当成了上帝。他人坐在澳大利亚宽敞明亮的办公室里，对着谷歌卫星地图就是一顿胡乱瞎指。看到企业为员工盖的宿舍楼，他就说是隔离区；看到带有围墙和保安亭的小学，他就说是洗脑中心，甚至连5星好评的住宅区都被他硬生生抹黑成强迫劳动的营地。这满纸荒唐言却被西方政客当成了稀世珍宝，他们根本不在乎真相，嘴上喊着全人类的主义，肚子里盘算的却全是打压东大的生意。2020年9月，美国借此大做文章，通过法案全面禁止新疆棉花。紧接着 H 和 M、耐克、阿迪达斯等一众国际品牌纷纷跳出来跟风抵制。就因为许秀中上下嘴唇这么轻轻一碰，甘心给西方豺狼递刀子，咱们国家的新疆棉花产业遭受了上百亿元的巨大损失，无数辛勤劳作的新疆棉农无辜受到牵连。面对这种无耻的污蔑，50多位国内明星火速解约，全国消费者用真金白银力挺新疆棉，硬是把那些居心叵测的品牌打得股价暴跌，市值蒸发。2021年，澳大利亚一位名叫托马斯的私家侦探实在看不下去了，自己拍了纪录片，把许秀中的老底揭了个底朝天。原来这位满嘴人权与道德的所谓觉醒者，私生活简直糜烂到让人三观炸裂。他不仅频繁更换男朋友，热衷于参加各种极其混乱的派对，甚至为了在圈子里往上爬，不惜出卖身体，和上司进行权色交易。事情曝光后，但凡是个正常人，早就找个地方钻进去了。可许秀中倒好，不仅不嫌丢人，反而理直气壮地在网上回怼，说这是他合法的个人自由。更让人唏嘘的是，他的父母对他已经彻底死心，眼看女儿在背叛祖国的绝路上狂飙，二老的心都碎了。从2019年开始，父母就果断与他断绝了所有联系，连见都不想再见他一面。一个连生养自己的血脉双亲都能狠心抛弃的人，你还能指望他对谁有一丝丝的忠诚？花无百日红，狗无终身宠。随着东大越来越强大，许秀中的利用价值也在被西方主子迅速榨干。昔日的座上宾，如今成了无人问津的弃子。眼看自己要凉，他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。为了重新博眼球，他竟然丧心病狂地把矛头对准了咱们的国宝大熊猫。2024年6月，在得知2只大熊猫即将前往澳大利亚阿德莱德动物园时，许秀中在电视节目上气急败坏地破口大骂，他恶毒地诅咒大熊猫又懒又没用，活该灭绝。更搞笑的是，他大言不惭地指着自己说，我比那些胖熊猫可爱多了，澳大利亚如果要在我和熊猫之间选，必须选我，拥有我是澳大利亚的幸运。老天爷似乎也看不惯他的作死行径。就在同一个月，许秀中跑到街头组织了一场反华游行，结果极为讽刺的一幕出现了，澳大利亚警察
察根本没搞清状况，以为这帮人是在抗议澳洲政府，二话不说冲上去就是一顿暴力输出。咱们这位发誓为西方流过血、立过功的忠犬，直接被警察一把锁喉，按在地上摩擦，连头上的假发都被当场扇飞了，秃头的窘态暴露无遗。事后他在网上哭天抢地的投诉澳洲警察暴力执法，结果呢，警局压根不理他，西方媒体也集体装瞎，仿佛他只是一团透明的空气。这一巴掌打在许秀中脸上，真是把他心中那层崇洋媚外的滤镜打得粉碎。实在混不下去的许秀中，如今只能像丧家之犬一样逃往了中国台湾，甚至还和之前被驱逐出境的间谍程某混在了一起。他给自己改了个名字叫许威奇，从秀外慧中变成了微乎其微，连名字都要强行把中字去掉。他在台湾练起了综合格斗，号称是为了防身，顺便还掌握了一口流利的台湾腔。可是不管他怎么改名换姓，怎么苦练拳脚，他骨子里那块汉奸的烙印这辈子都洗不干净了。